随手一丢，后患无穷。可爱的大海，请见证我们的幸福与快乐。我把我们俩的爱情故事都装在了这个瓶子里，希望捡到这个漂流瓶的人也能够获得一份真挚的爱情与美满的未来。阿晨，你说这个瓶子会飘到哪里去呢？我想它会飘到大海的那一边吧。小兵，我们已经玩很久了，该回家了。妈妈，我知道了。大海啊，请你把我的哀愁和悲伤也一起带走吧。当你在沙滩上随手扔下某个包装袋，或者是带孩子去玩耍时损坏而扔掉的玩具，然而那些不经意留下的东西看似像哀愁一样被大海带走，却并没有消失，有的留在海底，有的冲进海洋。这些海洋垃圾对海洋动物来说正成为日趋严重的生存威胁。我们干嘛要每天浪费那么多时间来海面清理这些垃圾啊？就算我们不收拾，海浪也会将它们冲走的。阿杰，你刚来还不知道这些海洋垃圾会对海洋生物造成多大的伤害。当你看着垃圾对他们带来的伤害后，我想你就不会认为我们的工作是在浪费时间了。天哪，这是怎么回事？这只海龟因为幼时被一根红色塑胶束带缠住，结果生长成了滴漏形状。它还算幸运呢。你看这些可怜的海狮海豹吧，这只海狮的身体被风带困住，从而导致它溺水身亡。还有这只海豹，它的脖子被一根塑胶项圈紧紧缠绕住。很多海豹和海狮在生长过程中会被海洋垃圾越勒越紧而活活勒死。怎么会这样？它们真是太可怜了。是啊，有人预测，如果我们人类再这样肆意将垃圾丢进海里的话，那到了2050年，海里的垃圾将会比海鱼还多。这些垃圾会危及600种不同的物种。会危害到600种不同的物种？这有点太夸张了吧？没有夸张。要知道，这些垃圾不止危害海洋动物的生命，很多海鸟也会因为它们而丧命。我让你看一幅图片，你觉着这张图片上的物品是什么？这些都是什么？那个应该是塑胶制品吧？没错，你知道这些东西是从哪里来的吗？这些东西都是从死亡的信天翁肚子里取出来的。天哪，那些海鸟竟然会吃下这么多的垃圾？是啊，90%多的海鸟都会吃下漂浮在海面上的塑胶制品。这些垃圾它们无法消化，当它们身体里的垃圾聚集到一定数量时，等待它们的就只有死亡了。可是它们为什么会吃下这些垃圾呢？因为这些塑胶袋、塑胶包装及塑胶碎片的表面会积聚藻类，它们会散发出类似小虾的气味，因此便吸引了很多海鸟误吃。而塑胶垃圾在海上漂浮时吸收了毒素，海鸟吃了后就等于服毒。此外，海洋垃圾也会令它们梗喉，损害它们的胃壁，甚至塞满它们的胃部，令它们饿死。真没想到，海洋垃圾竟然对海鸟还有这么大的伤害。你们快过来看啊，那是什么？是大金鱼，有一只大金鱼朝我们这里游过来了。我在海上工作这么久了，还从来没这么近距离地看一只金鱼呢。这只大金鱼慢悠悠地朝他们游过来，看样子并没有恶意。船上的人也急忙掏出手机，纷纷对着这只大金鱼拍照。哎，它好像一点都不怕我们呢。是啊，我以为这只大金鱼只是路过而已，没想到它却一直围绕着我们的船转圈圈。他不会是要攻击我们吧？他没有任何要发出攻击的意图，他究竟想要做什么呢？天哪，他这是被垃圾给缠住了。原来他这是在向我们求救啊，我们得帮助他。对，我们得帮忙把他身上的那些垃圾取下来。在大家的努力下，
缠绕在这只鲸鱼身上的垃圾终于被清理了下来。当大鲸鱼感受到身上没了垃圾的束缚后，高兴地转着圈，并还用鱼尾对着船上的人拍打着海水，像是在向他们说谢谢。你们看，这只鲸鱼在向我们表示感谢呢，真是一只通人性的鲸鱼啊。希望他以后不要再被这些海洋垃圾给困住，快快乐乐地生活着。是啊，对于鲸鱼这种巨大的海洋生物来说，漂浮在海里的那些垃圾简直就是他们的噩梦。没错，我们曾经发现一头搁浅死亡的墨香鲸，它重达4.5吨，然而我们在它的胃部发现了17公斤的人类垃圾，其中包括床单、塑胶废品等。很多鲸鱼都会直接或间接地死于海洋垃圾。你们看，那里有一团绳子，这些绳子要是缠绕到海洋动物身上，那足以要了他们的命。这种绳子非常结实，我们赶快将它捞起来吧。如果它真的缠绕到什么动物身上，那可就糟糕了。哎呀，你们看，那团绳子竟然在逃跑。不好，一定是有什么动物被这绳子给缠住了。啊，是海龟，这只大海龟被绳子给缠住了，我们得帮助它。众人急忙将这只大海龟从海里捞了上来，他们近距离看到这只海龟后不由得惊呆了。这些绳子不但缠绕在它身上，有一根还绕在它的脖子上，并将它的脖子勒出了一道深深的伤口。赶快拿剪刀来。可怜的大海龟，这绳子如果再这样勒下去的话，简直能将它的脑袋给勒下来。是啊，它好可怜啊，我们赶快把它脖子上的那段绳子取下来吧。这段绳子勒进去的太深了，我们可要小心一点才行。不要怕，马上就好了，你忍耐一下，每张也没有休息。伤口好深啊，这只海龟每天竟然要忍受这种痛苦，真是太可怜了。海龟，对不起，我替那些乱丢垃圾的人类向你道歉。对不起，真的对不起。是啊，我们实在太对不起他们了。原本我们应该共同拥有爱护地球上的海洋，可是现在呢，我们正在大肆破坏海洋，破坏我们共有的家园。是啊，如果我们再不对海洋垃圾采取措施，海洋将无法复合，人类也将无法生存。没错，海洋垃圾已经成为了杀害众多动物的杀手。从海洋表面到海底峡谷的最深处，塑胶无处不在，而这些海洋垃圾对动物们的伤害更是触目惊心。被丢弃的幼鱼甲饵经常会挂在海狮和海龟的嘴里，丢弃的渔网和绳索也会夺取那些海洋动物的性命。海洋垃圾并不是离我们遥远的话题，海洋是一个巨大的互通系统，洋流和潮汐驱动着海水在各个地点不断流动，大气运动也会造成海洋垃圾的移动。当我们在海边随手一丢的时候，我们的行为已经给那些海洋动物造成了伤害，甚至会因此夺走他们的性命。请善待大海，善待那些可怜的海洋生物吧。
Nam mô A Di Đà Phật.